我们很高兴，我们是2018年在1月7号的时候，与大家一起在神的圣殿里面，一起来敬拜赞美神。那我们很高兴，我们今天仍然是带领会众来敬拜赞美神。我们一起起立，歌颂我们的神。10107的那一个才是敬拜，对。对，这个要切掉，你才能够看到你桌面上有一个0107，对。好，我们要从我们的诗篇当中，愿我们的神建立我们的生命，愿着我们的神建立我们的生命。你们要赞美耶和华，耶和华的仆人啊，你们要赞美，赞美耶和华的名，耶和华的名是应当称颂的，从今时直到永远。诗篇113:1-2。神爱世人，甚至将他的独生子赐给他们，
叫借信他的不至灭亡，反得永生。因为神差他的儿子降世，不是要定世人的罪，乃是要叫世人因他得救。信他的人不被定罪，不信的人罪已经定了。因为他不信神独生子的名，光来到世间，世人因自己的行为是恶的，不爱光，倒爱黑暗，定他们的罪就是在此。凡作恶的人便恨光，并不来救光，恐怕他的行为受责备。但行真理的必来救光，要显明他所行的是靠神而行。约翰福音3:14-21。
愿父神你的带领我们，让我们不看环境，只看你。耶和华，求你留心听我的言语，顾念我的心思。我的王，我的神啊，求你垂听我呼求的声音，因为我向你祈祷。耶和华，早晨你必听我的声音，早晨我必向你陈明我的心意，必要警醒。诗篇五篇一到三节。亲爱的主，我要在
喜悦。阿门。各位请坐。